北辰公園鳳凰樹屋順利的揭牌，開心迎接特色公園啟用。北區公所11日上午用音樂派對的形式熱鬧宣傳活動，邀請慢慢來教育市集、正覺幼兒園、佩愛幼兒園的小朋友搶先體驗。市長黃偉哲也親自到場，和大家一起開箱北辰公園的鳳凰樹屋以及順德公園的貓頭鷹樂園。耶！幸福波比，我們祝福我們順德公園，有大家的祝福哈，在這裡天天充滿歡笑。今天非常高興能夠來到我們北區第9座公園特色遊戲場的啟用。那在華德里，我們看很多好朋友、大朋友、小朋友都玩開了心所以說我們北區這是一所大的遊戲場，我們很希望借着這個有限的經費來提升無限的想象空間，那讓很多大朋友、小朋友，讓我們平常去公園除了老人家散步繞場之外，很重要的讓大朋友、小朋友都能夠有特色遊戲器材可以用。那謝謝北區公所，也謝謝議會的支持，能夠讓我們台南市的特色公園越來越多，特色遊具越來越棒，民眾越來越喜歡。遊戲場設計過程也辦理座談工作坊，結合親子家庭共同創作，為成長留下專屬記憶。遊戲場要設計的過程中，我們辦理了工作坊，我們結合了在地的親子家庭，一起在我們的鳳凰樹下一起來透過手繪陶板讓孩子們寫下他心目中的特色遊戲场，也留下專屬的兒童記憶。好呢，这個是早期的一個還沒有改建前的一個北辰的一個公園的狀態啦那就是小小的一個罐頭遊具，這個生殺到的沒想要來所以今嘛我們都設計是讓孩子喜歡又有一點刺激的一個遊戲場來營造一個快樂的氣氛。北辰公園以共融式鳳凰樹屋為亮點，結合原生鳳凰樹與滾輪式溜滑梯，打造北區首座共融遊戲空間。順德公園則是以貓頭鷹為主題，提供2到5歲幼兒適齡遊具及安全沙地。區長潘寶淑表示，這2座公園的改善策略分別以共融共享以及幼齡專屬為理念，滿足不同年齡層以及不同需求孩子的遊戲權利。今年北區已成功對外開放9座特色遊戲場，而壓軸的北園公園特色遊戲場也預計將在明年初啟用。潘寶淑強調，區公所目標是讓北區成為孩子的遊戲場，未來持續優化北區的公園環境，要讓北區就是孩子的遊戲場，成為台南市最具特色的地方招牌之一。台南新聞張碩維採訪報道。